为了加强幼童的防灾观念，华联市立幼儿园一年会举办三次防灾教育训练。27号上午是针对了地震来进行演习，市长魏家彦亲自到场和小朋友们一起演练地震的防灾科目，同时他也赠送小朋友每个人一个高音哨，作为急难时的必备用品。小朋友上课上到一半，突然发生地震，老师们赶快引导孩子们戴上防震帽，躲到桌子底下。等到地震趋缓，各班级赶快移动到操场空地，并且进行人数清点。这是花莲市立幼儿园每个学期都要举办的防灾演练之一。像我们每一年的一个幼儿园都有举行我们的一个演习，那不管是在地震或是在火灾的这个部分，那每年都有三次的这个部分，那也希望说未来我们能够持续变成常态性的，让孩子们能够了解这样的部分，不管是在学校或是在家里，那我们希望孩子们能够在演习的过程学习到不推不跑不语，那趴下掩护稳住的这几个口诀。那这边也有送孩子们这个高哨音的一个口罩，那也希望说遇到什么样的困难可以吹这个口哨，让大家知道你的一个地点，那万一发生什么事情才能知道你是否是不是安全的一个部分，那也能够让救难人员能够知道你清楚你的位置。那以上也希望说孩子们在持续的不断演习当中能够了解到。市长魏家彦还赠送小朋友每个人一个高音哨，作为急难必备品，同时也参与了小剧场表演，加深孩子们的防灾知识。花莲市立幼儿园表示，每年三次的防灾教育训练会针对火灾、地震等状况安排不一样的防灾课程，甚至还要邀请消防队到校园里实际示范灭火器的操作，希望可以从小教导孩子们正确的防救灾知识，降低灾难发生时的危害。谢瑞慧，欢迎时报道。